我说习去了俄罗斯几次，整个人放弃了所有对美国，被奥巴马给踢回去以后没面子，特别知道奥巴马当年给这个胡锦涛关于中共的信息，特别是提供了这个薄熙来的这些信息，最后习面向北方，双头鹰俄罗斯去了北朝鲜回来，他觉得就要当金家军事家，毫不犹豫的。他认为这个宣传路子这个价值对的，而且对待老百姓就是要狠，死球蛋拉球岛啊，把所有的企业家国有化，所有的国家独裁。记住，第一个制造内部矛盾，贫富悬殊的矛盾，然后是种族矛盾，新疆、西藏，然后是宗教矛盾，干基督教、干天主教，然后照各教服，你就念我是神，你不服，老就把教给你灭了，然后自己干掉所有的神、所有的教，自己当那个教主，都干了吧习。然后任用自己的亲子、亲女、兄弟、姐妹、爹妈、老婆、小姨子、小舅子当军权、财权，和最后都建造一个自己秘密部队，中国叫中央警卫局，现在叫做国安委，然后用巫术，然后呢诅咒，然后把邪恶的宗教力量魔术，就所谓的那个魔教的魔术，今天全想象了。所以说这个时候大家看到习在那块咳嗽咳嗽的时候，你想想对世界影响有多大呀？因为所有我讲到这些人过去都会发生他们身体上的不自信，觉得自己命不久也。第二，托孤，托谁？第三，在这个时候是杀无赦，所有我感觉一些都要杀掠。第四个，恨这个世界，为什么不能再给我500年？谁都看不顺眼。在这种疯狂，一定发动战争。中国最有权的人是谁呀？习近平、彭丽媛、习远平、彭雷，然后才轮到栗战书、丁薛祥、许其亮。这我习就从来没超过这一巴掌过。Sign up for free and be part of the movement. It isn't just an app. It isn't just a social media platform. It's a community. Download Getter right now.